来看到很多人饱受失眠所苦，隔天精神不好。台大的研究也发现了，如果采用腹式呼吸法，可以提振精神。翻来翻去就是睡不着，全台湾失眠的人口超过200万，想要睡得好，其实有配包。不熬夜的话，起床时间也要把它固定住，要不然那个作息的时间就会漂移，这样就不容易入睡。失眠的患者，他白天尽量不要补眠。因为这个补眠就会去用掉睡眠债，那晚上就不好睡。除此之外，睡前2个小时不要运动、看电视，茶、咖啡和可乐更是一滴都不能沾。卧室要恒温，也不能太亮。如果紧张的情绪还是让你睡不着，不妨试试这个方法。放在胸前，一只手放在肚子上，吸气的时候呢，肚子能够慢慢的胀起来。你可能就慢慢的数3秒，先忍住一下，然后再慢慢的吐掉。当然，不止大人会失眠，小朋友睡觉会打呼，小心也是睡眠障碍的征兆。腺样体肥大所造成的一些上呼吸道的阻塞，长期打鼾会消耗掉他本来应该休息所储存的那些能量。根据调查，学龄前的儿童打呼的比例是10到30%，其中有2到3%小朋友是罹患了呼吸中止症。所以医师提醒，如果小朋友有睡眠障碍，就应该赶快找出病因，才能对症下药。